了极高的评价。当然，今天30周年校庆，怎么可以少了他们的身影呢？我们的社团现任指导是潘月玲老师，那主教练是廖嘉瑜教练，协理教练有吴景美教练，还有我们熟悉的吉彦哥哥。让我们以最热烈的掌声欢迎我们学校的大自然快乐操团队。指导老师到台上来。同样的，我们的主席陈金斌会长要致赠一个奖励的心意，所以麻烦我们的。